这是蓝宝石舞女号1号车厢内的景色。从东京站出发到伊豆道取需要耗时2小时29分钟。途中在欣赏日本海岸线美景的同时，会穿过无数个人工山洞，光线或明或暗，宛如穿越时空的感觉。前方一道白光如洪流涌入眼帘，那道亮光总比预想来的爆裂，隧道轮廓在强光中碎裂，时间被压缩成一道灼热银团。